那我们必须要来聊一下其他集了，已经做了1个月，我很好奇，安同学怎么了？你有没有印象深刻的某一集的音效？我自己刚刚听到他就是尾鱼的那个照相机的音效，那时候我对。可是我觉得安同学也有一篇，对我有一篇是写照片的意义这件事情，然后那时候我也去听了好多相关的音效，我发现它好像没有很直接的，就是那个音效大全里面好像没有一个很直接咔嚓这样子就好了，可是都很有那种复古感，但那也正好是我需要的，因为那时候我在回顾照片的意义这件事情，是希望带给大家有一种回味过去自己曾经拍过的照片有什么样子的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它除了有营造这种氛围之外，也可以让我提升我这个节目想要传达给大家的意义，这样子。其实我们光是这个照片咔嚓照相机的声音，大家应该都可以听得出来，我们不是同一个版本一路放到底。对，刚刚就至少有2种声音。对，它大概有2到3个。对，但是你们可以辨识得出来哪种照相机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吗？这我不行，我只能辨识出这个感觉比较老。对，你可以有感觉，就感觉还要那边转，好3、2、1哦。我决定下一次写复古风照相小的时候的照相机，可以。你们知道以前那个照相机按下去啊，就是那个印出来的那种吗？不是拍立得，就是有一种就是单眼相机，以前是要装底片的，就是底片相机。对，好，已经到达了这种底片相机。以前就只有装底片的相机，对。那它放上去的时候，底片放上去装好，它要按格装好，之后它扣紧之后，它必须要转，对，然后它必须要转。好像有我没有用过应该有。我下次写这个，刚好让你们有音效，你可以使用。对，好的。好，除了这几个，所以安对相机这个蛮有印象的。比较有印象一点，因为其他的声音，我自己觉得我会需要一个具体的感觉去才能找到具体的音效，才有一个声音。像那一天就有跟 PP 聊到声音这件事情，我才觉得原来我们其实可以去想象那个空间应该有什么样子的音效，来去做搭配，才有让我有一番新的见解。说得很好，对。那其实呢，来上个课吧。其实广播，我以为你叫我上课，叫我先去上课。没有，嘉玲姐上个课，就是广播里面其实有3个元素啦。那个3元素里面呢，一个就是人的声音。您有一通新留言呢，它虽然是一个靠人的声音去讲一个故事，可是它其实也有演的成分，它有演的成分。那除了是我们人，就是主持人在里面的变化的声音，还有靠写的功力去把这个技巧带出来，有很多的部分我们必须靠刚刚提到的，一个是音效，另外一个是音乐，去转那个场景。那甚至是增加它的那个生动感跟场景的氛围。所以呢，您有一通新留言，在听觉上，如果你愿意在晚上听的话，应该对，一定会有很多那种对于那个环境啊，对于那个气氛的想象。对，是蛮享受的。其实我每次听至少听2次以上。所以你第2次是在睡前听吗？我第1次是在录音室听的，就是大家的作品。然后之后呢，我就会听，我就真的觉得听觉真的是一个很奇妙的那种感觉。对，它就是跟我们非常 close， 就很接近。对，我觉得大家真的一定要来听一下。没错。好，那接下来呢，要来分享一个很酷的声音的，这声音是特别做的。对，这个声音是一个很特殊的声音，就是擦玻璃的声音。擦玻璃，这是哪一则呢？哪一则？对，这是意外的善意。他每天坚持清晨3点多就出发，带着抹布和折叠的梯子，亲自擦拭路旁每一面反光镜。9年多来，擦拭的反光镜至少19万片。
他曾经说擦得亮晶晶。这我第一次听我刚刚觉得很像在我耳朵旁边擦玻璃，擦你的耳朵吗？是这个耳机太好吗？还是你那个录的好立体声哦？对，我们的采访期确实不错。其实这个制作过程，我有在旁边目睹。对，因为有一天 PP 就说我想要找什么声音，那就曾经想过，大概非常多年前，一个怡君姐想做一个擦玻璃的效果。对，我当下就跟 PP 讲说，那你去找报纸来擦玻璃，就会真的有那个效果的声音。对，但我最后不是用报纸，对，结果不是，后来他就发现，竟然可以有这样的声音效果。你知道那个转折非常的多，对，因为我在楼上在制作这个的时候，我想完了，我找不到擦玻璃的声音。现在小孩不擦玻璃，好吗？然后我想怎么做都做不出来。我那时候最夸张是我把我的鞋子脱下来，然后拿鞋子这样子擦塑胶板，千万不要这么写实，这太写实了。我们是有诗意的脚本。结果没有声音。对，我当时吓傻了，我想说 PP 怎么突然拿鞋子起来擦？我有把它再擦干净啊，但是重点是还是没有声音。对，结果那个声音在非常突如其来的状态出现了。就我那天刚好洗完手，想说完了，算了，找不到声音，我要去试报纸了，但是不知道哪里有报纸。就我洗完手呢，就拿着我的电脑要下楼的时候，我就很手痒的，就搓了搓我电脑，发现出现了那个声音。赶快录起来！对，嘉玲姐就说：“赶快录起来！”对，所以我现在来做给大家听一下。好，还要加水，要加水，因为我洗完手啊， OK， 洗完手，对不对？我把你的，但我今天不用电脑，因为电脑有点伤。对，我不是对着它的那个荧幕录音室。OK， 这一点水就可以了。我们做了实验效果。来，大家请注意哦，这个是多用心购物时间哦。现在来实验证明，这个真的可以做出擦玻璃的音效。Oh my！ 只是因为它比较小的范围，所以不同材质会有点不一样。这个是刚刚那个声音就只能出现在电脑上面。OK， 那所以请问很认真这一组卖多少钱？免费赠送，请收听100次就可以拿到，谢谢。PP 亲手擦玻璃，很强这样就发现到在意外中发现到一个，果然是意外的善意，谢谢。发现我们有资质的，来可以给我们赞助一下，谢谢。好，那还有一些的音效，我其实印象也蛮深刻的，写字的音效，写字啊，对，我有印象，而且我有亲自做这个音效。对，那个音效就是嘉玲姐帮我们做的，因为那时候我在找音效库里的音效的时候，我想说写字应该很常见啊，而且大家都有很多罐头音效吧，结果没有一个适合的，并没有，就是因为他签的可能是英文的，所以你就会咻拿就过去了，就很不像我们在签真的名字，就是中文名字都会有很多笔画，而且会停顿很多。对，然后他没有，他就是一个草写的概念，然后就签好了。然后想说，一个阿伯应该是不可能签英文名字啊，所以而且他是有一点点失智状态的90几岁老人家，对，不太可能签的这么的滑顺。所以呢，我们就换了一个方式，我们请嘉玲姐来示范了一下那个签名，对，然后我就把它录起来。我有带来，但是因为这个笔记里面还有写了其他的秘密，我翻到那一页来找我看。对，那个时候他签的名字很特别。好，可以先听。我们先听刚那一段，就是做签名的那个声音。是在哪一集里面？第一集就做音效。其实音效非常的多，我们今天因为时间有限，只能听到一点点。在3分30秒。要找副主任请假。好在当时值班的台铁主管也很配合演出，让老先生顺利的完成了请假手续，安心回家了。超有 feel 的，很棒吧？就真的比较有在签名。原子笔的开关很细节。对，要打一下这个原子笔广告，大家感恩可以记住。如果你有这支原子笔，就可以做出这个音效。
好想笑。谁能猜得出来嘉玲姐在里面写什么字？就是嘉玲姐啊，3个字，只有3个字吗？嘉玲2个字，我觉得不是，我觉得是一笔画可以完成的耶，听起来，你看我们多写实，好不好？这么认真的节目，你不听行吗？要公布答案哦。好，多用心。你要亮给大家看吗？6个字。6个字。就是这个。我签什么呢？张嘉玲有上班。给大家看一下。然后还画了2道线。认真吗？然后再关原子笔。然后先打开翻页，然后按下去。张嘉玲有上班，画2横，好，再把笔关起来。有上班，好的，上班。跟那个北北他忘记要上班，然后特别去签到。这个公司的主管有准假了哦。好，太有趣了吧？对，是的，很有趣吧？猜不到吧？对，这集真的要推荐，因为 PP 的音效做得非常用心。我里面有讲到那个高跟鞋走路嘛，对，然后遇到红灯的时候，遇到前男友那种情况，因为他想要避开他，所以他本来走得很快，结果呢就。你可以看到不想看到人的时候，你要突然停止，对吧？你的音效就有做出来哦，然后再加上超强的那种情境，对，氛围就制造出来。对，这只有那个高跟鞋，很有节奏感。对，走的蛮优雅了。哦，还用跑的，他躲起来。啊，还是遇到了这样。对，哎呀，至于音效跟人的声音跟故事的情节怎么配合，你现在听这个，再回去听嘉玲姐的这一段。你会发现制作团队真的超用心哈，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场景在这一段里面，就是从那个记忆力啊到这个现在的这个故事，就是主体故事，他写的是一个在彰化的台铁的老司机员，就是他过去做台铁的司机，但是他失智，而且他退休40年了，他竟然还记得说在那个端午节连假要加班，他回到他年轻的时候还在开火车的时候的那个情景，所以他很着急，说他怎么还在家里没有去上班，所以才要去请假。对，所以呢，你就会知道说要怎么样营造那种很急的感觉，然后从现在时空转换到火车站，哇！这个音效做得很好，这个音效呢要留着给大家去听第一集。好，那就是请大家听您有一通新留言的第1集哦。对，主题叫什么？该记住的是什么？好 ，OK。然后我们最后还是要再分享一个音效，这个音效呢大家应该很常见，而且尤其是最近真的是，如果你没录起来，你也会听到的声音。就是蝉啊。夏天的那种夏天的蝉动物，它在叫。我们这里有蝉的声音吗？有啊，真的，就是在附近收音的。我那天其实我跟尾鱼，我们2个是特别出去录音的，但我们也不是要录蝉的声音，我们是要录公车的声音。对，但是觉得蝉的声音比公车的声音大。走出来以后发现那个蝉的声音比公车的声音要大。对，而且可重点是你们的耳朵的观察力不错。重点是那个蝉真的非常的妙，很可爱，它太妙了，我实在是无法形容。所以是那只蝉飞下来跟你相认？没有，这太可怕了，我会想先跑吧。对，我们听一下那个蝉的声音，好，是用在第16集《生活中的宝物》。您有一通新留言。哇，好茂盛，好茂盛的蝉的声音。回家看见冷气机显示33度，有没有很热的感觉？炎炎夏日，很炎热的感觉。因为热的感觉很难表达，对不对？然后我那时候第一个想到就是蝉，就是在夏天非常热的时候会出现。对，然后那时候就应该是要喝一杯冰的梅子茶。但我不是喝梅子茶，让大家去听，认真听一下。然后，但重点是那个蝉，我们是突如其来遇到的，然后就录了。然后我们录的时候的状态是这样，这是最后面的段落。
我觉得蝉好像知道你们要来录音，表现的特别卖力耶。没有，没有，他一直都很卖力吧？这次我们真的要去录它的时候，现在 PP 要拿过去哦，渡过去了。当时就是这样子。我那天非常的尴尬，我那天想说，要录蝉的声音哎，在这里，可以录，按下去，然后现在是那棵树在叫，然后我就在往面，怎么没了？我非常的傻你到眼，哪里，他们就躲到哪里。对真的很好笑。他就忽然很远的一棵在叫，他在树上看着你，哦，这个人类要走过来了，我们赶快逃开，先不要发出声音，安静。安静。我还以为他们表演更卖力，让你们录。没有，是我们还没靠近的时候很卖力，所以我赶快就按了录音，所以前面那一段其实是已经比较有点靠近，但没有认真在找是哪一棵树的声音。对，反正那天就是非常的特别的经验，所以这个蝉的声音其实不是本来要录的，只是刚好经过录起来，结果用在了下一集节目里。对，哦，意外的禅意。对对，好哦，再写一篇吧。回去交给你喽。那个永远的小安交给你喽。永远的人跟动物的连结。好对，其实我们在准备今天的直播之前，有请大家把自己觉得很特殊的音效写出来，应该零零总总超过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还没写完，其实还没有写完。应该然后超过票选最多的音效是什么？瓜牛。光有就出现一次啊！其实我们里面可以听到各种车子，对，交通工具，交通工具生活上的一些声音都为大家。举凡呢，你坐公车，你搭捷运，对，还有什么计程车、火车，还有脚踏车，要不要解释一下？还有各种摔法，各种摔，从轮椅上摔下去，花式下车，然后还有从脚踏车撞到电线杆跌倒，然后还有谁有摔过？还有直接跌倒的，还有直接跌倒，直接跌倒的吗？哦，我后来好像换了一个方式，辛苦你了。然后我们现在大概只有轮船还没写到，好，那我们对吗？因为我们连空拍机都有了啊，飞机还没用到啊，但是空拍机有。对，我们飞机起降没写到这个场景，所以那个之后的高手写手们，请大家运用一下。那但是我们有空拍机，厉害了吧？对，哪一集啊？那空拍集哦，就是最近这几集，第18集是最长的时间哦，最长的时间写到空拍画面。那空拍画面如何带领大家感受空拍画面的这种场景的氛围呢？PP 就帮嘉玲姐找了空拍机的一个代替的声音，代替的声音，我没有放进来，有点可惜。但是那个我记得我找的后来是那个很久很久以前在放电影的时候会有那个电影的那个转盘，转盘那个咕咕的那个声音，袋子，然后它启动的时候的声音，的那个声音，真的假的？真的，你再去听是吧？18集，可是因为一般人应该没有这种听觉经验，对，我一开始也没有，可是因为我印象中以前看一些就是卡通会有那个声音，对，然后你就会，好像这个蛮适合，然后就把它放进来听，好像可以然后就拿来用了，所以大家可以去听听看，对，所以呢，蛮特别的。然后所以我们在其实做这个节目的时候，除了要写文章之外，然后录起来跟大家分享之外呢，里面的后制其实也花了蛮多心思，尤其是找这个音效。对，有一些是可能音效库已经有做好的音效，有一些就是刚刚看到我们就是自己来自己做的，或者是出去录的。对，因为写完了以后发现需要这些音效，所以我们就赶快冲出去录这个声音。对，所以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来收听我们的您有一通新留言，然后记得听完一定要帮我们留言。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拜拜，拜。